或者投篮机这个游戏非常非常的台湾味。您知道它会变成受欢迎的 APP 软体哦。那么其实这里靠着 iPad 红到国外了，国内有一家手机软体的业者就把台湾味的游戏投篮机、夹娃娃、捞金鱼全部都上线。上线之后呢，夺得了下载冠军，而且连中东、中南美洲国家疯狂下载。靠着这样子一个台味的游戏，它一年的营收冲破1亿元呢。都可以用了，刚刚讲不到。三五好友拿着平板电脑往左边、往右边拼命起哄，到底在玩什么？凑近一看，原来 iPad 也能玩夹娃娃机。不止夹子可以调整位置，超逼真的立体画面，机台还能三面翻转。台湾厂商斥资百万研发的 3D 夹娃娃机，连续两周夺下 iPad 游戏下载榜冠军，甚至红到中东的阿拉伯和科威特。夜市游戏走进 iPad 还不止这一款。超热血的篮球，一颗接着一颗投，台湾常见的投篮机化身小游戏，同样很吸睛。还有这一款夜市必玩的捞金鱼，虽然网子不是卫生纸，但玩起来还是超有 feel。超级台湾的游戏，每一款幕后团队其实不过10个人。这个版本没有广告，我们就先上。不止北高两地同步视讯开会，研发中心同仁甚至要亲自到夜市玩，设计出来才会逼真。幕后推手是40岁的李赤荣，学贸易的他，10年前开启电信游戏事业，去年营收高达1.9亿。台湾味其实是我们从 Java Game 那个时代一直来都觉得是一个在台湾市场，在中国人市场是吃得开的。游戏夜市一战成名，接下来秘密武器推币机接棒上阵，台湾游戏厂和国际接轨的同时，游戏也要展现台湾味。东森财经新闻张龙成、冯瑞礼台北报道。现在当兵真的会有人说，这到底算不算是草莓兵？